巴西木开花有毒吗？巴西木开花后的香味来自于花中油细胞分泌出的芳香油。因为有很多体质比较弱的人，或者对花粉有过敏现象的人，闻到这种花香后出现了身体不适的感觉，于是便开始怀疑是否因为巴西木花香有毒。然而这是不科学的。经过专家鉴定，巴西木开花散发出来的香味是没有任何毒素的，不仅可以美化人们的生活环境，而且还可以吸收掉空气中的有害物质，为人们营造一个良好的生活环境。若是闻不惯巴西木开花的花香味，可以将巴西木放置在通风比较好的阳台上面，这样可以有效避免对花粉过敏者造成的影响。